孕婴居浴，速热温暖，取暖新高度。CSH 壁炉取暖器，20到30平大空间取暖，全屋升温，3秒即热，10分钟见效，只加热空气，不干燥皮肤，无耗氧，没有辐射，旋环对流，温暖快速覆盖全屋，6米远程遥控，12小时定时，10度到45度温度调节，恒温舒适，舒显室温，温暖看得见，整机防烫设计，小型移动吧台，过热保护，使用安全， IPX 2级防水防尘，居浴两用，不怕冬天宝宝洗澡，暗光低噪无耗氧，孕婴老人皆可使用，3D 仿真火焰，时尚美观，可独立开关，夜间入厕不迷路，CSH 全屋热透分分钟。